你有不同的搬运需求，我有不同的搬运工具。这款是咱们家载重1吨的3G 电动刹车，是非常的好开啊！往前一推啊，无级变速，可以实现原地360度掉头，非常适合在狭小空间作业。像咱们这款机器呢，采用的是一个2级的龙门架，加厚的链条和加粗油缸，轻轻松松下举升个2米是没有问题的。刚才让您见了啊。出厂标配的也是咱们液压锥的方向盘，单手就可以轻轻松松的去操作它。后方呢是一个实心的大配重，可以使咱们机身更加的稳定。您觉得咱们这款载重1吨的3支点电动刹车怎么样？如果喜欢的话，赶紧在评论区里告诉我吧。